脑业公司是一家能源公司，公司里收容了许多被称作异响体的不明生物。作为公司的主管，你将负责指挥你的员工从这些异响体身上提取能源。然而，就是这份看似简单的工作，其实充满了危险。各位主管，你们好呀！初次见面，我是你们的向导同学咯，欢迎你们来到脑业公司。想必主管已经详细阅读过管理手册了吧？那事不宜迟，让我们直接开始今天的工作汇报吧。F-02-44 美女和野兽。这是一头体态怪异的四足异响体，它看上去就像是由不同物种的基因所融合而成的畸形生物。对异响体的管理工作主要分为本能、洞察、沟通和压迫4种类型。如果在工作过程中异响体得到满足的话，它就会产出脑啡肽供我们收集，这便是我们从异响体身上提取能源的过程。然而，眼前的这个异响体似乎对我们的工作都不感兴趣。解锁异响体情报后得知，该异响体只对压迫工作感兴趣。但随后我们也发现，如果对该异响体进行压迫工作的话，它的健康状况似乎会变差。而当我们指派员工连续对它进行压迫的话，在工作结束后，异响体的健康状况得到了改善。然而，我们的员工也从那个收容单元里消失了。所以，究竟是我们的员工被异响体吃掉了，又或是说是我们的员工变成了那个异响体？根据资料记载，我们发现这个异响体很有可能来源于一个诅咒。在很久以前，有一个美丽却贫穷的女人，她有着非常迷人的翠绿色眼睛。女人听闻在伯爵的庄园里能找到一份薪水可观的工作，但据说庄园里有个可怕的吃人怪物，胆敢进入伯爵庄园的人都会消失在稀薄的空气之中。可那个女人还是决定在伯爵的庄园里工作，为此她还在口袋里藏好了一把锋利的匕首。但与传闻相反，在庄园里的她从未发现怪物出没的痕迹。到了晚上，有时会有一个温柔的声音和女人交谈，为她辛劳的工作表示感谢，并慷慨地付给她很多的钱。女人每天都在庄园里工作，可时间一长，她变得越来越贪婪，以至于她产生了这样的念头：如果那位伯爵死了，他的财富和这座庄园就全都是我的了。喂，这是不是想的有点太过了？为什么你不先考虑一下当伯爵夫人呢？一天早晨，女人踏进了伯爵的房间。她曾被告知过，永远不要进入那间房间。就在这时，女人看到了伯爵的真实样貌。伯爵是一头可怕的怪兽，它长有数百只眼睛和4条奇怪的腿。此时，女人产生了一个想法：要是没有这头可怕的怪物的话。于是他掏出了匕首，向那个怪物刺去。但出乎意料的是，那怪物在最后一刻发出了疯狂的叫声。你在笑什么？这句话还没来得及说出口，女人的身体已经发生了转变，成百上千只眼睛，还有一对可怕的犄角，光洁的肌肤上也长出了圣人的皮毛。很快，女人变成了那头怪物。现在，庄园和财富都是她的了。D-02-107 波迪，这是一只毛茸茸的白色小狗仔，它长得非常可爱，以至于几乎所有对该异响体的观察记录都是在描述这个异响体到底有多可爱啊！确实，它真的很可爱，并且对它的管理工作也相当轻松。波迪最喜欢的就是本能工作，如果你对它进行本能以外的工作的话，会有小概率导致其收容单元的计数器减少。一旦异响体的计数器归零的话，异响体便会突破收容。但这小狗仔是突破收容还能干嘛呢？难道去投外卖吗？其实只要严格按照手册上的要求去进行管理的话，还是可以很好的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不过有些事情希望主管能够注意一下，比方说最近公司里流传的怪谈似乎就跟这个可爱的异响体有关。在深夜穿过的走廊时，你可能会听见骨头断裂的声音。如果你循声而去，你将会看到一头2米高的雪怪正在撕咬夜间巡逻的员工。然而公司里收容的异响体中没有任何一个长得像雪怪的。那是一件发生在其他分部的案件，
一名叫詹姆斯的员工被异象体袭击身亡。随后，那个异象体将詹姆斯拖回收容单元里享用。事发后的第二天，一名叫约翰的员工和一名叫雅各布的新人进入了波迪的收容单元进行工作。可正当约翰在和波迪进行互动的时候，雅各布认出了波迪嘴里在吃的东西。那东西可不是什么狗子该有的零食，那可是詹姆斯的手。更让人惊讶的是，尽管约翰知道波迪在啃的是一只人的手臂，但他却不为所动，甚至还抱怨起波迪被饿了一晚上的事情。雅各布惊了，他立刻举起手上的麻醉枪对准了波迪，伴随着约翰的尖叫声，波迪被镇压了。然而，雅各布镇压波迪的行为却得不到公司其他人的认可。不仅如此，公司高层还将雅各布降级为文职人员。直到现在，波迪的身边偶尔还会多出几根来源不明的骨头，可又有谁会在乎呢？因为所有可爱的生物都可以被原谅，你说对吧，波迪？实际情况是，波迪的计数器归零的话，它会立刻变成一只肌肉熊贵狗去袭击你的员工。只要杀死一名职员，它就会叼着那名职员的骨头回到收容单元。不过它这战斗力也就只能欺负一下文职人员了。哎呦，小波迪真可爱，来走你！哎，谁能想到公司里竟然还有这么可爱的异象体呢？呀，我们的波迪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呀？还带了新朋友呢。O-04-84陆生安康。这个异象体总是粘在收容单元的地板上，它只露出一双眼睛和一个成分不明的发光物体。没有人知道这个异象体的真实样貌。它会挖穿收容单元的地板，并在地层中移动，但我们无法预测到它逃跑时的行动轨迹。出于同样的原因，它的收容失效也无法被探测到，所以每当它突破收容时，只能依靠主管通过监视器来亲自寻找它的位置。虽然这是一只危险等级为 T 级的异象体，但对它的管理工作并不轻松。陆生安康的尼卡巴拉计数器极值只有1点。不仅如此，如果我们的员工对其的工作时间少于40秒的话，陆生安康的计数器便会立即减少。紧接着，在你公司随机的走廊上会出现一朵漂亮的小花，那朵花的花蕾还发着很亮的光。笑死，那东西就是陆生安康，好吧？当你的员工靠近那朵花的时候，陆生安康便会用他的大嘴对你的员工造成高额的物理伤害。不要头铁拿近战武器去怼他，500点伤害你把握不住的。好吧，还是你的头比较铁。其实正确的处理办法是派遣持有远程武器的员工对陆生安康进行镇压。哎，这个时候肯定有观众想到了，如果陆生安康头上的花是小姐姐的形状的话，那肯定能诱捕到很多老色批。你这个想法不错，可人家卡普空早就做出来了。怎样，还要当老色批吗？O-01-67雷蒂西亚，这是一个非常可爱的人形异象体。不仅仅是长相上的可爱，它那从头到脚的精致装扮就像是一个贵族家庭所收藏的人偶一样。除此之外，每当员工进入雷蒂西亚的收容单元，我们都能听到一段独特的8音盒音乐。虽然它有着人类的样貌，但它的行为看上去却更像是一个机器人。根据情报显示，雷蒂西亚来自一个很远的地方，他总是说自己有很多的朋友，可是他们不能跟自己一起过来，所以他想出了一个绝妙的主意。他把他的朋友藏进了一个盒子里，然后作为礼物送给大家。雷蒂西亚似乎很喜欢这里，他还想和大家一起玩，可是这里的人好像都不会笑，所以他决定悄悄地把礼物送给你的员工，这样的话大家一定会为他的小小恶作剧哈哈大笑。雷蒂西亚很喜欢和我们的员工交谈，但可能是员工状态不佳的原因，工作结果被评价为良。而就在这时，雷蒂西亚向那名员工送去了一份礼物。起初我们并没有太在意这件事情，随后这名员工便被指派前往管理其他的异象体。可当他进入收容单元不久后，一只长有许多眼珠和利爪的怪物从员工的体内炸了出来。那只怪物在公司里游荡，四处袭击你的员工。而那只怪物
正是前面所提到的雷蒂西亚的朋友。巧了，今天我们也有一份礼物要给你，把那个东西拿过来。这是你的新室友，以后要好好相处啊。好了，这期视频内容大概就这么多啦。如果各位喜欢这个系列的话，就不妨点个关注吧。这里是同学罗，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吧，拜拜。